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圆的，过来赶海了吧？今天潮水退得特别干啊，走下去了。螺啊、虾啊、蟹啊什么的。哎呦，这么远都没东西，哇、哦，这里这里，哇，哇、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黏，哦、哎呦，哎呦，哇塞！这条啥、啊、好大一条，看，这是条鱼来的，这里有一条点，也有点像那个龙尾鱼，但是好大一条啊，这条可以，比手臂粗，感觉都要成精了，给它带了带了带了，应该是太晒了，所以说它有点好抓，上桶。小螃蟹，这，哎呦，这里也有一条，哇，就直接藏在这里，漂亮吧？这条还可以，没有刚那条大。这里有蚝啊，扣扣！哎，这水红浊了，没看到有东西。哇，这边这边，哇，条鱼，哇，还有鳗鱼。这不是条鱼，这是河豚，先抓大的。哇，这条，哎呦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这个有点恐怖。个头可以哦，这个应该有两三斤吧。带上桶，上桶，上桶。哎呀，我看两条小河豚。哎呀，刚那个是鱼，我说成炸鱼了。哎呦。好瘦啊，瘦邦邦的，没东西吃吗？这么瘦。发现这边啊，有好多东西在喷水，而且的话有一点一点一点的，看啊，看这里又在喷水了，我们挖一挖好不好？哎呦，哇，好多喷水！哇哦，哇哦，看看看。哇塞，全喷的全是水，看到看到没有？看到货了没有？看，哇塞，看到没有？哦，我要发财了！看，看，全是花甲，一直在那里喷水。这里，哟，看到水了没有？哇，好多啊！哦，应该拿个大漏勺过来哦。密密麻麻的这个，发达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底下全是，看到没有？这些全都是。哎呦，好多啊！哇，这可大，哇，这个好大哦。哎呦，怪不得这么多眼睛啊，什么东西的一直在那里喷水。这些全都是，哎呦，有好大的，哎呦，大的特别大，这几颗特别大。我再淘一淘，大个笔给他收吧。嗯？大个给他收啊。直接收了是吧？嗯，小的不要啊。小的不要是吧？嗯。哎呦，好多嘞，好多小的嘞，大的这几颗先放这里。嗯。再挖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大的。对，再挖一下，哇，好多，真的好多。
全都是，哇，这颗也大，这里全都是。下次带一个工具过来，这样的话就不会伤手。这颗也可以，继续往这边掏一掏，好多。有没有肉的？好大颗！哎呀，有肉的，这两颗。哎呀，这颗是壳，这颗小了。哎呦，这里有两颗，这的话都是比较大的，花甲的话都是比较大的，整个的。螃蟹，你看，哎呦，螃蟹在吃螺的，看旁边好多螺，哎呀，哎呦，这只是青蟹来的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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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要跑，哎呀，我看你往哪跑，哎呀，哇，这个头可以，这样夹好夹一点，这个给它绑一绑。爽哦，这个拿回去做个香辣蟹。带了，咱们继续找一找了。着了，哎呦，在这里，这里，哎呦，哎呦，哇，哇，哇，这个，哇塞，这只大哥，哎呦，看，哇塞，这个都是老家伙来的了，还想逃？哎呦，他直接往岸上走了，哎呦，哇塞，把身子支棱的这么高啊！哇，这只漂亮！我拿绳子线，你不要跑了，我拿绳子线。哎呦，哇塞，这只的话都有2斤多。哎呦！今天抓了那么多，这只最令我满意。看这种肉，哇，拳头都有那么大，都有拳头大，发财了，桶都要装不下了。一只巨无霸，还有里面有一只小一点点的，还有鳗鱼，得赶紧走了。那只大的拿去卖，然后小的就自己吃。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小圆视频可以关注哦，下期见了，拜拜。